这个功能我很喜欢，预测。其实我们如果说具有预测的能力，那不就是可以去算命了吗？你预测明天股市要是会涨或者是跌，那不是很棒的一个能力。好，那我们先来看一下哦，这边有一个日期，对不对？这边有次数，我随便举例来说好了，假设你今天把2016年1月1号登革热的人数，2016年1月2号登革热的来医院，然后就是报出是登革热那个人数统计出来，那你是不是可能希望说，经过了几天统计之后，会希望知道未来这几天会是什么？好，那我就举一个例子咯，现在点加，增加一个工作表，2016年的假设6月1号复制个8天好了，然后接下来呢，假设这10、9、8、7、6、8、7、2，好，那假设我现在是有这样子的资料嘛，那我是不是想要去预测看看说它到底接下来会是怎么样？好，那接下来我们就可以透过这个资料，底下这边有一个预测工作表，点下去，有看到吗？他就说，这个的趋势可能会变成什么？越来越少，这个是它比较可信的数字。这是那个95信赖区间，下面这2条是比较低的信赖区间。那个翻译就原谅那个，你就稍微，我觉得就不要太苛责大陆人，因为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它叫什么细节。好，这样可以了解哦。我们叫信赖区间，我的统计老师是这样教我的，好，你就稍微参考一下就好了。可是重点你就要看这样子的一个情形，你大概知道说，那未来的，因为这边是不是算到6月8号，那9号可能又会再稍微增加，但是只会增加1个，这是他预测出来的，当然是参考啦，参考，这样了解哦。好，那我觉得这个功能还蛮不错的，值得你们在资料底下使用这个预测工作表，去了解你的资料，也许未来2期、3期的情形。